大家好，我是美联物业屯门龙门分行 Kevin， 今日带大家嚟到屯门泳池区。屯门泳池区作为政府嘅一个重点规划嘅地方，咁未来将会兴建铁路站。今日带大家嚟到屯门泳池区嘅一个大型屋苑南浪海湾。南浪海湾由中国海外发展2000年入伙嘅，咁今日会带大家睇一啲单位，大家跟我一齐嚟啊！大家如果对上述单位有兴趣的话，请联络我 Kevin 啦，多谢。